爱家人，从关爱自己开始，请与您的医生咨询有关接受乙肝检查的讯息。美国亚裔当中，每12个人就有1人感染乙肝，而大部分的人会是我吗？我身边没有人有乙肝啊。而大部分的人是我吗？我没什么症状啊。大部分的人并没有症状。如果不接受治疗，将近1/4的人会发展出严重的肝脏问题，甚至是肝癌。我接受了检查，我知道我没有受到感染。接受检查是唯一的方式来知道您是否有乙肝。今天就咨询您的医生，这可能会救您一命。City of Hope， 这里知名的科学家与医生合作，快速把新疗法从实验室带到病人身上。这里是医学创举发源地，这里唤醒免疫系统攻击癌细胞，研发治疗癌症的智慧药物，引领生物科技革命。我们创新疗法，帮助痊愈，真心关怀，承诺真正的希望。City of Hope 世界首屈一指的癌症研究与治疗中心。本节目由 City of Hope 赞助播出。无论快节奏、慢节奏，健康生活最重要。欢迎收看《健康慢生活》，我是雪乔，每天为您传递健康信息。打呼噜是睡眠时很常见的一个现象，许多人都有打呼噜的经历。正因为常见，大家也就见怪不怪了，认为打呼噜是一种非常正常的现象。那在医学上呢，对于偶尔发生的而且没有明显的闭气现象的打呼噜称为鼾症。但是对于经常打呼噜而且有闭气现象的，这个时候就该注意了。为了让大家更清晰地认识这个症状，我们依然邀请到了经验丰富的丁医生。丁医生你好。主持人你好。那我们在睡觉当中经常会有打呼噜的现象，您觉得这个经常打呼噜是正常的吗？会不会有损健康呢？打呼噜是非常常见的，其实本身也不算一个病状，但是引起了叫做呼吸暂停综合症，那就是一个比较严重的症状了。那会造成什么呢？因为夜间的这个氧气不够造成白天的这个缺氧的表现。头晕，突然间走路会摔倒在地，自己没有防备的，做事情、做功课、看看 computer 会突然间好像睡过去了。开车的时候有时候会有危险，那这些都是它的一些负面的作用。同时呢，有些并发症，有的人突然间出现了房颤、心律失常，比如说最后我们查出来其实就是呼吸暂停综合征的原因。那这个打呼噜要看，你要问你的家人，跟你在一个房间睡觉的人，那注意一下，这打呼可以，但打到一定程度，它突然间中间停一段时间，那然后又突然间要好久不呼吸以后呢，会缺氧了以后，脑神经一兴奋呢，就开始又重新打呼噜。那我们会有一个非常好的检查，叫 sleep study 睡眠的检查，要把你整个记录下来。你会在睡眠实验室里睡一个晚上觉，它记录你所有的氧气的这个状态，呼吸停止多长时间，不是打呼就有问题。但是如果呼吸停止时间比较长，周身缺氧，把器官缺氧，那就会造成当时的呼吸的这个困难，还有白天的这个工作学习能力的下降，注意力不集中。所以这个是需要去治疗的，而且我们有非常好的特定性的治疗，就这个要找专业的医生来看了。好的，谢谢丁医生，我们下次再聊，拜拜。更多健康资讯，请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，关注凤凰卫视美洲台官方微信平台。您感兴趣的所有跟健康生活有关的话题，都可以在平台上与我们互动。接下来我们进入每日健身，跟着教练动起来。要编排一个勇士2的反转。下巴跟肩膀对齐，看右中指，下半身不动。吸气，右手掌对上，贴着耳朵，没有压力。左手掌点对下，贴着腿。吐气，身子向左弯，侧弯，不是前弯。吸气，感觉一下拉我们的腰线条。吐气，右腿弯低一点，保持这个姿势，撑得越久，越是锻炼你的体能。吸气，回到勇士2。